近期天气变化大，许多人出现咳嗽症状。但如果你的咳嗽持续数周以上没有好，再加上伴随走路越来越喘的情况，可能要小心，不只是感冒，或者是单纯的老化现象，有可能是菜瓜布肺。其实肺部纤维化的原因很多，成因也相当复杂。首先，最主要的是环境与职业暴露是重要的因素。长期吸烟或者是工作中吸入金属粉尘、木屑、有机粉尘，甚至石棉与二氧化硒等为例，都会对肺部造成慢性伤害。此外，另外一个大族群呢是患有类风湿性关节炎或硬皮症等自体免疫疾病，以及严重的胃食道逆流，也都是高风险族群。新的菜瓜布肺的原因，是因为我们身体里面的纤维母细胞在调节肺受损伤害之后，失去了一个渐渐的机制，那因此会就像我们讲的，就是丝瓜里面的纤维慢慢变硬，那硬了之后，整个肺部的弹性减少。其实自体免疫疾病也会合并肺纤维化，比方说硬皮症很常见，那其他的还有类风湿性关节炎、干燥症，还有发炎性肌炎，就是我们常听到的多发性肌炎或是皮肌炎。所以患者们如果有发现做一些日常生活的事情，就会喘，就会咳嗽，甚至容易感到虚脱无力，就要小心。肺纤维化的成因包括环境暴露或是结缔组织疾病、药物的毒性，而特发性的肺纤维化是指肺部产生纤维组织，造成肺部许多疤痕，会使肺部氧气进入血液中的功能下降。常见的症状包括咳嗽、呼吸喘、疲惫，它是一种慢性、渐进性、不可逆的纤维化间质性肺炎。随着年龄的上升和增加，好发的族群就是50岁到70岁的族群。好，那在50岁以下比较少发现。好，那像是在这个病例的话，常见于男性，好，然后有抽烟的病史，然后或者是其他的潜在危险因子的话，好，包括有这个环境职业暴露啦，好，或是慢性病毒感染，好，或者是有这个胃食道逆流啦，好，或是基因的因素这样。菜瓜布肺是一种原因不明的肺纤维化，好发在50岁以上男性有吸烟史的人。常见症状包括长期咳嗽、活动就喘、容易疲倦。它是一种慢性会持续恶化的疾病，如果没有治疗，肺功能会快速的恶化，甚至有可能发生急性恶化，短时间内就变得很严重。好消息是，现在已经有抗纤维化的药物可以用来帮助延缓病程，像是 Nintedanib、Pirfenidone 这两种药物都能减缓50%左右的肺功能下降速度，也能有效降低急性恶化的风险。遗传基因以及老化也是不可忽视的因素，在临床上仍有许多患者找不到确切的原因。我们正常人的肺部其实是相当柔软的，你可以想象像一个海绵一样，可以透过这样压缩的过程中进行气体交换。但是如果肺部在经过长时间的发炎之后，肺部可能会从海绵的形状变成有点类似像蜂巢的形状，它会变得非常的僵硬，没有办法有收缩这样子的功能，所以在气体交换方面会大幅的下降，这样可能就会造成病人本身会出现呼吸困难，运动之后就可能会很喘。肺纤维化虽然是不可逆的疾病，但早期发现与规律追踪是扭转病情的关键。特别是在长期吸烟者、有家族病史或者是自体免疫疾病的民众，更应定期肺部健康检查，为自己健康把关。TVBS 新闻陈如环、李建伟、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